是谁错把人分了情锁，锁住恩怨的女王。情归何处是爱的漩涡，思念在时光穿梭。那场绚烂烟火，想说的话太多，花灯下许个愿望带我入魔。一束落空月色，品尝花开红尘遍地留遗恨，怎舍得怎么舍得。故事一波波折，狂傲的心容聚成花，只有为他不舍，一世宠爱的承诺。下许个愿望带我入魔，故事一波波折，狂傲的心容聚成花，只有为他不舍，一世宠爱的承诺。干什么？没有岛主吩咐，您不能出去。凭什么关着我？我要出去。嗯，谁让你们碰他的？跟我进来。强城，你放开我！放下吧。看看，有你喜欢的吗？我不用来路不明的东西。或者你有其他想要的，我都能给你。好啊，那你放我走啊。除了这个。那我要你去死。让我死，那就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。别动。嗯，挺适合你的，不许摘下来。新伤加旧伤，估计十天半个月都好不了。现在解气了吗？你怎么不躲呀你？你不是想让我死吗？我给你个机会杀了我。你疯了！不让你试一次，你怎么能死心呢？你连自己都算计，你就是个只会强迫别人的无耻之徒。无耻之徒。那你得有心理准备了，五日后你就要和我这个无耻之徒成婚了。什么？我看你是真的疯了吧你。你生我的气不就是怕我不负责任吗？我娶你不是正合你意？我告诉你，我是绝对绝对不会和你这种人结婚的。这女人可太危险了，咱可不能娶啊。是很危险，找个机灵的女奴看着她，
别让他伤害自己，更不能放他出去。哦，不是老大，咱不能为了负责任把命搭进去啊。对呀，这婚我还非成不可。照常准备，我要看他还能翻出什么花来。对了，老大，有要事禀报，兄弟们在外疆发现了裴庸的足迹。嗯，要不然咱走一趟，婚礼的事儿咱们先缓缓。来。对，老大，抓裴庸要紧。天仙楼查的怎么样了？派去的几个兄弟都莫名失踪了。我就说这天仙楼有猫腻吧，这裴庸肯定和黑龙帮脱不了干系，还是老大英明，一眼就看出了那儿有问题。咱们现在就去天仙楼把他端了，给兄弟们报仇。对啊，老大，放心。裴庸行踪不定，不宜打草惊蛇。先派人盯着天仙楼，等大婚之后，我亲自去断了他。这婚还得结呀，我可不想陪老大练剑了。去去走。干什么的？岛主让我给花荣小姐送吃的。正好我饿了，快进来吧。小风，看到你真好。锦锦，外面都在传你和岛主要结婚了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小风，你放心，姐姐绝对不会嫁给那种人的。那姐姐放心，我。姐姐放心，我已经藏好了一艘废弃的小船，也记好了守卫换港的时间，等我把船修好了，我们就可以逃出去了。真的？嗯，这回我们有了船，找个合适的时机把海兔投到，我们就成功了。对。可是我们怎么能把这个海兔偷到呢？有什么事儿这么晚叫过来？你先进来。我不进去，就在这儿说吧。你先进来。大姚哥哥，尝尝我泡的茶。你别喝茶了，有啥事就说吧。哎，这茶可贵。这又不是酒，你急什么？我恼火你了，我待会要给老大干掉你！你别哭啊！不是我烫着舌头吗？又不是你烫着了。我知道，你这是在怪我伤害了齐长城。我这不是因为太害怕了，所以才失去了理智。哎，我这些天后悔的都睡不着觉。要不你带我去他房间找他，我给他道个歉。别啊，你还要坑我？你有什么想法直说行不行？我承认我之前是钻了牛角尖，但现在我想不通。你看啊，你们老大又有钱又有势，长得又帅，对我又好，那我是不是应该珍惜啊？你不会又开玩笑吧？我花荣好歹是行走江湖的侠客，我要是骗你，我这不是自毁招牌？哎呦，大勇哥哥，噔噔！啊！别！你不能贿赂我啊！这怎么能叫贿赂呢？我这是物归原主，这些可都是你的宝贝，我可记着呢。
个娃。你想啊，如果我跟你们岛主结了婚，那你可就是一等的功臣呐！啊，行吧，谁让你是我朋友呢？我帮你一次，不许捣乱啊！进来吧。你怎么来了？是我让有大钱带我来的，你千万别怪他。你找我有事啊？我来帮你上药吧。对不起啊，是我太冲动了。我不想再听到你说这三个字。不会了。你为什么要来？我答应嫁给你。我是正经名门闺秀，你又是朝廷所不容的海盗，所以你就没替我想过将来我要如何自处。对不起，是我思虑不周。其实呢，这两天我也回忆了一下，我们两个还算相处的不错。既然你也不会放我走，我也没必要和自己过不去。当不了大侠，当个岛主夫人也挺不错的。自然，嫁给我，你不会后悔。可是，一生那么长。我怎么知道你会不会扶我？要不是我先来这找你，我现在还被你关在房间里呢。带着。这个你拿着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岛主令牌，有了它，你可以在岛上做任何事。真的？嘿，这个好，这个我喜欢。只要你肯安心嫁给我，我绝对不会干涉你做的任何事情。你快坐下吧，我帮你上药。好。再来，
你们接着练啊。老大，这满场的大老爷们，这满场的大老爷们，你把花容姑娘带到。叫他什么？夫人，对对对，夫人，花荣姑娘，是我们的岛主夫人，是不是兄弟们？是啊，是不是？是，没错，是，没错，是，是。今天的茶味道不错，我回去了。那个岳峰最近怎么样了？他在船厂帮忙，怎么落的？这两天你帮我盯紧花荣，我不希望大婚之前出现任何变故。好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老大，你把花荣姑娘带在身边，就是怕花荣姑娘出事，对吧？啊？我、yes. 我走走走走走走走。哎，知道了他为什么不爱搭理你。啊，有些事儿心里知道就得了，没必要什么都啊。疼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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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就叫了几声哥哥吗？至于吗？见死王爷，见死王爷。老大真的变了。哎，站住！此处乃兵器重地，请勿乱入。你们可知道这是何物？啊，原来是岛主夫人，请进，请。哇！这么大地方，怕是要找上好一会儿了。好巧啊，你们也在这儿，我先回了。过来。既然你也在这儿的话，我还是不打扰你们了吧。你来做什么？我来岛上这么久都没有进去看过，今天顺路就进去看了。你看到什么了？难道里面有什么我不能看见的东西吗？这是什么？我在兵器库里面选了一件小礼物，不是你说的我喜欢什么都可以拿走吗？这么快就食言了？但你真心待我之时，我定不会食言。齐上城还没有完全信任我，若此时暴露，那就功亏一篑了。对不起，我错怪你了。我答应嫁给你是因为我认为我们之间即便是没有感情，至少还有信任。
没想到你从来都没有相信过。你之前屡次骗我，所以我不得不防。这次就当我们打平了，以后我会继续学着相信你。这个给你。我说过的话，绝不会食言。这个老狐狸把东西藏哪儿了？在干什么呢？我在给你准备礼物呀，不过只有大婚那天才能看。那我就恭候夫人准备的大礼了。你快去洗个澡吧，浑身都是汗味。是吗？我在男人堆里操惯了，这以后要劳烦夫人多多费心了。好啊，你快去吧。对了，夫人，成婚之后我就要动身去找裴庸了。我只是好奇才问的，你到底跟裴庸有什么恩怨？夫人终于开始关心我了。算了，当我没说。哎，好，我说，夫人应该知道我从小就是孤儿，是义父将我养大，教会我武功。他是个顶天立地的好汉，却可惜死得不明不白。我只知道此事与裴庸有关，所以夫人，你愿意陪我一起查出真相吗？好，那我先去洗澡了。哇塞，小峰，真有你的，真的弄了一艘船出来。姐姐，等我再检修一下，我们一定可以顺利出海的。小峰。海图，真的被你找到了。对呀，姐姐，岛主没发现吧？哎呀，我要是真的把他那张海图拿出来，那个狗贼肯定能发现。你放心吧，这张是我自己画出来的，凭我的记忆力，应该不会有差错的啊。我自然是相信姐姐的。姐姐，我们什么时候出海？明日成婚之后。一书书到头，二书书到尾，三书书到白发齐眉，
再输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不用再说了，下一个吧。哎，好。不用再弄了，有点毛好，有点毛自然。门槛儿小心啊，慢点啊。岛主啊，这不合规矩。我就是规矩。别怕，有我在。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快快！鼓掌鼓掌！慢点啊。好。一百。二拜高堂。哪来的高堂？我们成亲比较匆忙，来不及禀明岳父大人，不过义父牌位尚在，只能先委屈你了。二拜高堂。爹，这一切都是假的，做不得数，你千万莫当真，莫当真啊。母亲对吧。李强送入洞房。好，走。故事一波波折，狂傲的心融聚成花，只有为他不舍，一世宠爱的承诺。子孙延续，早生贵子，团团圆圆，富贵吉祥。我是饿了。饿了先吃口饺子吧。生不生啊？当然生了。真是防不胜防。岛主夫人喝合欢酒了。好，你们下去吧，找钱大要领赏。过来，来。坐，夫人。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永结鸾仇，共盟冤敌，仅以此证。你原本就会识文断字。
我何时说过我不会啊？你这分明就是耍我玩嘛！夫人骗我的还少吗？你这是要跟我翻旧账是吧？放心，以后不会骗你了。哼！没想到字还写得不错嘛。我还有很多优点，夫人以后可以慢慢发现。反正今日过后，我与他再无瓜葛，会不会写字与我何干？签了这纸婚书，我们就是夫妻了。这样的话，就放我这里保管吧。反正以后也没有机会用的婚书，放在谁那都一样。随便。夫人。嗯。我秦尚城对天发誓，此生此世，只爱、只娶花荣一人，不负相约。老大，兄弟们等着你喝酒呢，快点儿！礼物呢？不是说好大婚之日给我惊喜的吗？哦，那个呀，要不你先去忙，等回来之后不就给你了吗？好，那一言为定。干什么的？两位大哥辛苦了，岛主让我给大家送点喜酒吃。哎，今天是岛主大喜之日，要不咱兄弟俩也沾点喜气呗？好啊。岛主可说了，这是他珍藏的老酒，性子特别烈，酒量再好的人，一刻钟他就醉了。一刻钟。有人在外面吗？瞬间美丽的交织，
你别忘了。好好好好，我回房找娘子去。看老大，你以后还会跟我同乡喝酒吗？不会。哦，大姚，大姚，大姚，我陪你喝。你们也回去休息吧。好好好，不回去。老大，来，你喝，我先喝。啊，你别老惦记嫂子，以后每天晚上都有你开心的。今天大姚。我陪你喝，没事的。不要离开我，大姚，出事了，大姚。将你杯中思量，饮尽后再回想。迷雾中情归处，红色加一张亮，就像大雨中飘荡。那是你的避风港，披红妆做新娘，绣得同穿花枪。心有一簇烟花，攒在刺破胸膛，不过就是一年的伤。姐姐小心，小心，曾经一束就此遗忘。春红纸般的妆，我为什么要缠绵在耳畔回响？最后看爱情都与你高尚，醒来后当梦一场。花荣，无论你躲到天涯海角，我也要把你找出来。这疯老太太根本划不动。姐姐，我们不会翻船的。如果按照这个方向，正好可以把我们推向前面的村庄。所以，如果船翻了，一定要抓住残骸。姐姐，你小心！老大，外面雨太大了，要不你先上里边休息休息，我帮你盯着。对呀，对呀，你都进去。姐姐，姐姐，你看，我旁边那个是什么？好像是一艘大船，是企鹅城。大友，还是告诉老大吧，快说呀！我快说，我不说。你们到底想说什么？老大，兄弟们在海面上发现了小船的残骸。继续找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清欢只为一人，奈何浮世不远征，只顾大海星辰。执手相看，泪眼相逢，心事了然，风月有声。一半追寻，一半等，
琴声